猫池玩不转了，线路乱如麻，速度慢的要死，操作一套又一套，兄弟们的机会都被偷没了。真正的快手早就用上了我们的卡托，不操机型，苹果、安卓全兼容，插上就跑，稳定高效。定制卡板，卡放进去，台线接上，手机原卡槽插入，瞬间点火，信号抵满，号码切换秒完成，干净利落。电话一打即通，短信一发即达，验证码秒收，全程零延迟不卡顿。猫池这类老设备早就是绊脚石，真正要抢占市场，拼的就是速度，选对工具，效率直接转化成利润。有想法的可以联系我。